天一亮，牛马的生活又要开始了。坐标广东清远，接着第一单进广州，4个多方，35个箱子，全程140多公里，正在装货，不过不知道装不装得下。装好了应该就装得下，要是装不好就不好说。装得下吗？感觉装不下，感觉装不下，那不玩了。4.2个方成功装下去，大概还能装7、8箱这样子。3米长的10箱啊，这车空间很大的，所以买车还是得买大一点。准备进广州，广州现在已经那个开 4S 改成了早晚高峰期，所有的车不管是客车还是货车都一样。140公里走全程高速过去，然后这边是续航还有170，估计差不多。刚到这边，但是这台车比我早到一会，要等它卸了再卸货。找了工人过来，1块钱一件哦，说好了哦。行。不贵。等一会吧，找了工人过来卸货，1块钱一件，跟那个货主说了。这搬运费还是挺好赚的，在这边卸车，卸这35件货应该就是10分钟左右能卸完，35块钱。从早上卸到晚上，打底最少1000块钱这个卸货费。咱们也有钱挣这个等候费。卸完货，此时已经4点多了，4点半了。再过半个小时，广州这边限行了，我这个车子进不了市区。想找往外面走的货，全是单子一大堆，因为价格太低了，再加上呢又限行，全是几十块钱的小单，这少说有20-30张啊。接了个道肇庆的，总算可以出去了。装货地址呢也是在方村这边，方村这边是不限行的。取消了这个单子，不肯给高速费。晚上8点还是过来肇庆这边了，取消那个单子，准备走，他又叫我回来，估计是急吧，赶紧叫我送，又给我说出高速费。因为我接这个单子的时候，我过去的时候我就问他要走高速，他跟我说过来再说，然后我过去他跟我说不给，我靠，你说我肯定不做了呀，真的我都笑死这个人。这个人的想法应该是不给我高速费，他想你应该也会跑。现在车子正在充电，已经8点钟了，应该没什么单了，今晚应该在这边过夜了。